正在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的同学们注意了啊！这些常见药千万不要混着吃，轻则伤肝伤肾，重则要命。下边这4个用药谨记啊，是当前感冒、流感高发期最容易踩的坑，看看你踩雷了没有啊？第一个，退烧药不能和复方感冒药一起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容易引起急性肝损伤。因为布洛芬啊，或者是对乙酰氨基酚呢，它是退烧药，但是呢，很多复方感冒药里边呢，也含有对乙酰氨基酚的这个成分。常见的有哪些啊？你听着，我给你数到。比如说感冒灵胶囊、复方氨酚烷胺胶囊，或者是片剂啊，芬麻美敏啊，安卡黄敏、美扑伪麻片、金感胶囊、感冒清片、VC 银翘片、感特灵、什么新复方大青叶等等等等。这些感冒药里边都含有对乙酰氨基酚，所以吃了退烧药以后呢，你再吃复方感冒药就相当于重复吃了退烧药，一旦过量是对身体有损害的，严重的甚至可能会引起肝衰竭。所以啊，在吃复方感冒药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看看说明书里边有没有对乙酰氨基酚这些退烧药的成分。那如果有的话呢，吃了退烧药就不要再用复方感冒药了，或者呢，你用了复方感冒药啊，就不要再去吃退烧药了啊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就是藿香正气水不能和头孢类的药物同时服用，严重的可能会致命。为啥呢？大家都知道啊，头孢就酒，说走就走。但是呢，很多人不知道，藿香正气水里面呢，它含有高达40%到50%的酒精啊，也就是乙醇。而这个头孢类的药物呢，它会抑制酒精的代谢，引起双硫仑样的反应，也就是说，它会让乙醛在体内蓄积，导致脸红呀、头痛呀、心悸呀、呼吸困难啊，甚至休克死亡。不仅是头孢啊，你像甲硝唑、T 硝唑等等一些药物呢，也同样有这样的风险。所以呢，在服用头孢类的药物期间呢，以及停药7天以内，这段时间啊，都要避免服用藿香正气水或者是含有酒精的任何饮品或者是药品，当然更不能喝酒。那么第三个，化痰药和止咳药不要一起吃，为什么呢？当心啊，它堵塞你的呼吸道。因为啊，化痰药的作用呢，它不是让痰液凭空消失，而是把痰液变得更稀薄，更容易被排出来。这个稀释过的痰液呢，它的体积啊会增大。那如果不及时给它排出来以后呢，就特别容易堵塞那个呼吸道。所以啊，我们要利用咳嗽的方式呢，把这个痰给它排出去。那如果这个时候你同时又服了止咳药，那就妨碍了排痰，可能就会引起呼吸困难，甚至窒息。尤其是孩子跟老人啊，排痰能力比较差的，呼吸道堵塞的风险呢，它就会越高。所以呢，一般不建议这2种药一起用，这个要当心。第四个，有些止痛退烧药呢和抗凝药不要一起吃，弄不好呀会大大的增加出血的风险。抗凝药，你比如说华法林啊、利法沙班，它是阻止凝血、预防血栓的。而止痛药呢就是非甾体类的抗炎药啊，你像布洛芬啊、阿司匹林啊，它有抗血小板的作用，它会延长凝血的时间，所以呢，同时服用就会让出血的机会大大的增加，容易出现比如说皮肤淤血呀、瘀斑呀、消化道出血啊等等一些情况。所以呢，对于长期服用抗凝药的心脑血管患者来说啊，如果感冒发烧了，别自己随便用止疼药或者是退烧药，一定要咨询医生，选择更安全的替代方案。记住啊，药不能乱吃，一定要在医生指导下，或者是吃药前多看一看说明书，才是对自己的健康呀最大的负责任。下一期啊，我给大家说一说得了流感有5件事千万别做。点赞转发这个视频，帮助更多人。我是刘洋医生，关注我，健康不走弯路。